Omicron 的高传播力造成不管是本土还是境外压力都很大。指挥中心公布1月份总感染分析，曝光10大症状。2022本土疫情再起，到1月底累计391本土，无症状比例不低，占了41%，剩余的全属轻症59%。而统计出现的症状，其中喉咙症状、咳嗽比例超高，皆破100例。再来是发烧、流鼻水、鼻塞也都超过60例。另外还有人是头痛、肌肉酸痛，甚至是呕吐、腹泻、发冷。但最令人惊讶的是，过去常见的嗅味觉异常症状，在这一波疫情当中，仅有出现2例。嗅味觉的异常比较多的话，其实是在原始株跟阿法株。其实到 Delta 株的时候，嗅味觉异常其实比例就已经下降了啦。然后到 Omicron 的时候，病毒它自己本身喜欢待的地方可能不一样，种种症状都跟感冒一样难以区分，尤其嗅味觉异常统计后较少见。专家也提醒，别单以这个症状去判定染疫可能。再以1月21号到27号的境外来看，定序结果中，除了有42例 Omicron 外，还有4例是 Delta， 两病毒共存 ，Delta 有无可能还会有扩散染疫疑虑？病毒之间其实也存在着一个物竞天择、适者生存的一个状况哈。那以 Omicron 跟 Delta 相比哈。前者它的上呼吸道的存在率更远胜于 Delta， 所以以呼吸道、上呼吸道，你看全部这么多，那传染的时候一定是以 Omicron 状况为主哦。医师呼吁，不管是出现什么症状，只要有疑虑，就得尽快筛检，提高警觉，全力围堵传播链，才能避免社区感染。3立新闻林文生、谭春琪台北报道。